听完国昌这样讲哦，就是当然了，我们等一下大家还可以继续，接下来我们就先让大家来问问题，然后像他们在这段时间呢所做的非常多的努力啊，那我觉得说，如果说我们试着要去把他们对立起来，就是说，比如说刚刚讲的温和啊、激进啊，可是你如果从国外的角度来看，如果说大家有出国的话，参加一些游行的话，你会发现我们那个黑色岛国青年，其实他们也非常非常的温和，温和的不得了，对，哦，还要讲非暴力，然后可是他们就还是会被贴上一个暴力的标签嘛，就是比较激进的标签，这也是很特别的台湾的特有的现象。那还有一个是，我觉得就是在权力的分享上面呢，这群人事实上是很清楚自己在干嘛的。他们知道说可以顺便因为他们有个时间一定会脱离学生身份，可是这个运动的能量必须要留在学生里面，所以他们会开始去做那个接棒、交棒的动作，所以他们做那个世代交替的动作，比我们那个国民党、民进党都还来得快，哦，就这样。那就是学生成熟的原因，但是也因为他们的权力没有多到那么让他不会那么容易恋战，哦，所以那个理想性还有。可是有时候是因为你权力已经在这里上，你就觉得非我不可。可是这些人都不会觉得非我不可。你可以在现场去观察的时候，我相信也包含柳林也是一样，他们会出来做这件事，就是把舞台搭好以后，自己再乖乖回去做，好好的做他的医生。然后比如说国昌，好好做他研究，因为这些人其实他们最专长的不是在街头，他们最专长的是因为他们的研究、他们的想象、他们的想法。可是如果让所有人都跑去街头的话，其实上对他们来说是非常耗损的，所以才需要有更多人一起来接棒，而不是单单只有几个人在做，因为他们做再怎么多，也换不了任何一种实际上的权利，他们还是要以一个医生的角度、一个法律学的角度，这样台湾的未来才会有希望。那我们先开放3个问题。事实上就是黑色岛国青年他们要过来的过程中，事实上我真的觉得国昌老师这部电话确实是多打，因为为什么？当天我们的所有活动，我们都已经讲清楚了，欢迎所有公民参加。黑色岛国的人难道不是公民吗？他们当然是公民啊，欢迎他来参加。我们当然也欢迎所有政治人物参加。只是我们当场就告诉所有人，今天是属于公民的场子，政治人物我们就不会特别说啊欢迎某某某来。当天事实上柯文哲有来啊，吕秀莲有来，还有傅立雄有来，还有其他的有1、2个蓝营的立委有来哦。我们都没有特别的去唱名说他是谁，然后要给民众给他个掌声什么，不用，你就来嘛，你来这边倾听人民的声音，人民看见你，人民自然就会，你接受人民的诉求，真的去做，说到做到，人家就会支持你。不过就像回到国昌刚刚讲了，你看他们那个打那通电话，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呢？当时黑色岛国青年阵线呢要去别的地方，好像突然变成公投盟，有没有觉得啊？觉得自己好像怕我会影响到你。公投盟就是那个举那个旗子很大，那个每次都很多的，那很多社运团体啊都怕跟他们接触，一来的全部都被他们占领了。然后，所以旗帜是他们最鲜艳，所以当然他们看到这件事情，我觉得会去问的时候，我觉得他们有这个警觉，觉得说，因为我们相较于温和的1985就是温和不是不好，会不会让你们感觉说是一个过于激进，影响到你们运动的过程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他们自己有些警觉，也是一个好事，他们不会觉得说。不然他们如果没有预先通知的话，可能就真的是我来借用1985的场子来去行自己要做的诉求。我觉得这是一个基本的尊重，还是应该的吧？啊。其实我们觉得，其实今天不打这个招呼，他来，事实上一个团体啊，如果说他认同我们的诉求，跟我们诉求一样，他来的这个现场，民众自然就会支持这个团体嘛。如果今天你是那个什么健保免费联盟，突然在这个场子，他突然走进来，然后拉很大的旗帜。民众会觉得你在干嘛？这个团体当然自然就会扣分，然后所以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一个意思。那我觉得黑色岛国青年真的是被媒体丑化太严重了。为什么？这个名字黑色再加上
岛国，然后就直接很哇，超多标签可以贴的，贴，这些人长什么样子，民众不知道，看这个名字看起来就哎呦，好像不能碰一样，所以我真的觉得为他们觉得蛮委屈的啦。然后再首先我是真的蛮感谢两位那么能够我大概是49年次，但从以前习近平在那中立那种暴力的那种街头运动那再走到那个民进党，然后就是上台，然后发表一些政见，然后游览车跑过来一大堆，那个时代再过来，让我发觉说到我现在这几年看起来，我觉得非常的棒。这个创意表现是我以前那个暴力那个会被国民党压成暴力，所以说我们老百姓要改变一下，民进党要改变温和，也要改变温和。OK， 那民进党终于也温和了，可是就无聊。那今天我感觉就无聊你知道吗？真的很让我没有那种。我没有办法像那伟霆或者是黄国昌讲的话，让我有一种振奋，我用力量又来。那么老的时候，我又要出来街头了。我觉得这个力量他抓不到。他说他成熟了，然后他觉得说，可能就跟国民党一样，他要的是票。他觉得台湾是个文化问题，不容易靠一个运动就可以改变的。他知道这个因素。所以他要或许得到票，旗舰台湾是有个文化基因，你很难改，你没办法靠一次天下为公就改变的，我扣另一个改旗。比如像那个蔡正元昨天在那3年的讲，他不 care， 他们不 care， 他不 care。比如说我们现在围攻，他会宣扬说台湾就是很民主你看有人都发表意见，可是他不 care5万、6万、25万。他的用法就是理性包容的公民社会。对，然后如果黑色岛国的话，你看昨天的中视都在干嘛？就在讲那个冲撞，一直在拍那个冲撞。所以我觉得统治人非常的有他的阴谋在。不管是岛国的方式，你们方式可能不一样，我觉得他都有办法去，他不 care。比如说我昨天在那杭州南路我走。要走的时候，我就杭州南路再过，然后再过来会有那个台大医学院看到好多大学生在那边打篮球，旁边就在天下围攻。你应该把它拍下来。那我如果到西门町看，那更多年轻人，所以当然蔡正元他无所谓他当然去宣扬然后对岛时候他就把你打到暴力嘛。不过这个在全世界来说应该。那我的问题是这样的说，面临到这种状况的时候那么我个人认为是不能没有运动。如果没有运动，我自己也会冷漠，绝对更完蛋。所以一定要有运动。但是我们的运动的目的，到底要是一定要成，就像那个黄国昌教授讲的，更成熟。但是我目的要摆在哪里？如果说我们要唤醒比如说有医生说要唤醒。但唤醒是要怎么样来计算？是要用5万人、25万人，然后每次在讲10万人了，是要用这样子，还是把运动看成是拍一部电影？但电影要拍得好对不对？你把它看成拍一部电影，或甚至我们可能也要不只是运动而已，也要把不管是男女的，把利用那些政客利用。反正你全部都要考虑到了，全部都要考虑到进来。好，所以你的问题是那个什么未来觉醒的问题啦。因为当然不会透过一次的运动所以这会涉及到之后刘医师他们之后要做的一些关于更大的议题的倡议的活动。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玩撸吗？刘医师跟吴老师都有。那我们对1985觉得非常欣赏。那我们就有几次的观察，我们看到他让很多真的以前从来没有走上街头的人走上街头，这是非常可贵的地方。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从那个银十字25万到可能10月10号这次6万，你们有没有觉得那个力量有在锐减？那第二个是说25号那个大家有一个非常
觉得非常 happy 的结果，就叫废军惩罚。那可是呢，在这个前阵期间，媒体所谓的国会空转的期间国民党这个挡下来，那1985怎么看？那还有第三个小问题，就是说，当然能够走出来运动、走出来行动，这是很珍贵的。那会不会觉得，没有明确的结果，这个是很可惜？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就要问国昌老师哦。刚刚有说罢免不可能成功，所以他们用提出诉求跟谴责。那这个宪法133联盟怎么看？我想问刘医师，就是一个问题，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1985把自己定位为跟一般的社运有什么不一样？因为像我昨天看到有个布洛克苏比达达，然后他就讲说，那个1985你可以把它看成一个户外的大型的哲学星期五，对。然后这时候我昨天是参加黑岛青的活动，然后在黑岛青结束之后，我就经过1985的那个运动场合，然后我就看到哇，满坑满谷就是穿着白衣服的人，这力量是多么大。可是就是隔着一小段路而已，在凯达格兰大道那边，就是隔着一小段路，可是你没有去实施，就是让政府听到你的声音，只是这样，就是在那个是济南路吗还是什么？对，就在那边就是自嗨了。我觉得是不是会沦为一种作秀这样？对，就是它跟一般社运这样比较起来，会不会变成理性高素质公民？但是会有一点沦为作秀这样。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就是1985在诉求上，当然也知道马吴江是非常恶时应该下台的。那可是为什么在诉求面上没有只强调制度面，那个什么人物面却感觉有点刻意的在回避这样？你这样好像是故意用国商的话来去问那个刘医师。我昨天就有这个感想。那个解释不够清楚吗？运动的策略目标不一样啊。不是因为，怎么讲？就是做事，所以你就干脆觉得他们是作秀就好了。不是，就是运动策略目标不一样。可是，我昨天在想一个问题，就是运动结果就是要达到目的嘛，就是要达到政策的实性强改变。可是如果你隔着一条街，今天早上我看新闻，版面1985也不是说太大，甚至是跟黑岛青差不多，因为你看哪一个报纸？不是报纸，那个什么新闻，今天早上的那个新闻，对，就是他都把它放在同一个专题里面报，对。然后我是觉得说1985有10几万人嘛，还是6万人？6万人。1985有过多的期待，就好像带领我们改变台湾的社会这样啊，做什么事情啊？然后可是实际上他们是一群没有权利的人。他们没有权利，就是甚至在国会的倡议这个都没有。那只是说大概，我觉得我们对各个社运团体，当我每次遇到说有人在质疑他们的时候，我觉得我们都要问自己，我做了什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当然不是说，因为我觉得参加黑色岛国青年已经非常，我觉得已经非常有勇气的人。但是呢，同样是。要问的是，在究责上面呢，通常要究责一群有权利的人，不然我们会模糊了焦点。是针对那些很有热血、很有想法、愿意出来贡献自己行动的公民，他们接受社会的公平跟谴责，这是比较不对称的了啊。